为庆祝中国建国65周年，由加拿大华人乒乓球协会举办，中国驻多伦多总领馆支持的国庆杯国际乒乓球邀请赛，经过2天的激烈角逐，于2014年9月21号圆满结束。来自中国国家乒乓球队的方博、刘吉康分别获得单打冠军和亚军，来自广东南沙队的赵超获得单打季军。这次来到加拿大比赛，我们取得了比较好的成绩，包揽了单打的前几名，还有团体的冠军，所以说我们非常的高兴能取得这次胜利吧，然后也非常感谢所有的加拿大观众和华人。这是第二次来到加拿大，非常喜欢加拿大这个国家，非常的美丽，参加这次比赛取得了团体的冠军和单打的亚军，但是在团体中，自己的发挥并不理想，靠的是这个团队，凑到了3分，最终赢下了比赛。对韩国队的最后一场比赛也是非常的艰苦，非常感谢有这支强大的团队吧，支持着我。在团体赛中，中国国家队不负众望，获得 A 组冠军。韩国队和广州南沙队分别获得亚军和季军。能来到加拿大比赛，特别的开心吧。能拿到这个冠军也是非常的兴奋。跟韩国队这场决赛，可以说是打得比较艰苦吧。最后我们能拿到冠军，是我们这个团队一起努力的成果。能再次来到加拿大比赛，感觉这里的华人球迷特别热情，然后来到这比赛我们也十分的开心吧，希望以后能有更多的机会来这里打比赛。而 B 组方面，中国女队过关斩将获得冠军，香港队和 CCTTA 分别获得亚军和季军。赛后举行了颁奖仪式，中国驻多伦多总领馆总领事房丽、安大略省公民移民及国际贸易厅厅长陈国志、嘉华乒协主席李维杰、枫叶银行多元文化业务中心亚洲业务部总监杨良玉仪等人为获奖运动员颁奖。我们嘉华乒协举办的这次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65周年的国庆杯乒乓球比赛，搞得非常之成功，这个观众很热烈，比赛的水平也很高，这个是加拿大甚至是北美地区历史上最高水平的一次乒乓球比赛，国际上的很多知名的运动员呢都来参加我们这个比赛，打得非常紧张，非常激烈，给了我们多伦多的观众可以看到一场这么精彩的比赛是很难得的，希望吸引更多的体育爱好者来打乒乓球，能够出多点汗能够把我们的身体锻炼得棒棒的。当天晚上，运动员们汇聚钓鱼台国宴庆祝国庆，中国国家级越剧红星倪慧英和女高音李素华演唱助兴。这是加拿大网络电视记者来自活动现场的报道。